2023年12月16日早上7点20分从民宿出发，去泸沽湖乘猪槽船欣赏泸沽湖的晨雾。泸沽湖的天亮得比较晚，早上日出要8点左右，所以现在天还黑黑的。大家来泸沽湖玩，乘船游泸沽湖是一道绝美的风景。看泸沽湖风景有2个季节最美，一个是6月至9月泸沽湖盛开的雪白的水性杨花，漂亮极了。这里贴张水性杨花的美图供欣赏。另外一个就是12月过后，早上太阳升起前后，湖面升起阵阵晨雾，如梦如幻。北方飞来过冬的海鸥围着猪槽船盘旋飞舞，画面美得让人一辈子忘不了。由于拍摄设备仅仅是手机，所以实际上景色比视频漂亮太多了。希望大家有空也来体验下。私家车啊，这些自驾啊，这些全部都是去的这个渤海码头。渤海码头，就这里啊。哦，你看晨雾的。按什么现在看不见。有没有？当你坐上船了，太阳升起的时候就可以看到。咱们就这小车的。啊，这下车了。哪部船？啊，就这个。泸沽湖乘坐猪槽船游湖，其价格是根据许多因素决定的，游船码头的位置、游览的航线、时间的长短、淡旺季均有影响。我们今天是从花海码头包船游草海，时间80分钟，300元。
到达草海，在此欣赏一下美景，就要返回了。草海冬季没有什么风景，夏天可美了。游船要靠岸了。游湖结束，猪槽船靠岸。枯黄的草地，仙气袅袅的湖面，颜色鲜艳的猪槽船，组成了色彩绚丽的画面。